经过2年的无人机监测，加州州立大学长滩分校的鲨鱼实验室6月2日发表一项研究结果，表明加州的一些海滩经常有大白鲨在民众附近游泳。根据这项研究，圣巴巴拉县的卡平特里亚海滩和圣地亚哥县的德尔玛海滩遇到的鲨鱼最多，97%的时间，游客都与幼年大白鲨很靠近。在调查期间，单日至少发现5只。圣地亚哥县的索拉纳海滩和科罗纳多的海滩则是第2多，每个调查日至少有3只。根据这项研究，通常进行冲浪、游泳和桨板运动的人经过浪尖时会离鲨鱼最近。研究人员派翠克·雷克斯表示，5成以上的机会，鲨鱼都在破浪处100码以内。他告诉英文大纪元，南加州的大白鲨以往只在夏天水温较高时才会出现在海滩上。不过，随着近年来水温上升，人们遇到的鲨鱼数量也在上升。然而，加州鱼类和野生动物部的研究表明，自20世纪中后期以来，鲨鱼袭击在加州没有增加。雷克斯指出，一般而言，鲨鱼对人类并不感兴趣，靠近人类时只是在查看，是鲨鱼成长期间认识环境的行为。新唐人电视台洛杉矶记者站综合报道。